你的手机冷知识，最后一个你肯定不知道：一、手机屏幕碎了，跟师傅说压个盖吧，他就会知道你是行家，不敢乱收你的钱。二、99%的用户都不认识苹果，你不信？下面哪个是苹果 logo？三、苹果输出法切换成英文模式，长按问号就可以打出反过来的问号。四、手机没内存，不要再上照片和视频了，还可以清理这些文件。打开文件管理，搜索这些词，这个是缓存文件，这个是临时文件，这个是数据文件，这个是备份文件。上网你手机的内存就回来了。五、想便宜换新手机，双11手机折扣可以去看天猫、荣耀、OPPO、小米等多个品牌，有爆款10降1000，还可以抢5折爆款手机，而且88 VIP 买 iPhone 13还能再减600。在淘宝 APP 首页就可以进入活动会场，11月1日凌晨开始，先到先得。